带大家感受一下，在自家后院捡栗子捡到手软，捡到直不起腰是什么感觉？这真是李鹏大丰收啊！哎呀，你能把那活刚晚上上后边给李鹏捡一捡，好奇我一挤看那李鹏掉一地，妈流满吗？妈流满，一片一片的。那行，老少等我看完了，赶把活咱俩去捡啊。好，这鸡怎么事？还长在那点上了，还找长大呀？妈呀，这大栗都长那么大了，结的老是味儿了，弄好里边又污，哎呦妈，哎呦我，那就地下这雷锋去，妈是一点没撒谎，咱看不看？哎呀妈呀，哎呦我就点上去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妈，这大雷锋真好呀！哎呦我，烫上烫上，这可是俺家的后院啊！那就说这些雷锋呀，哎妈都开口了，哎呦我天，老鼻子了这也是，哎呀妈呀，呀，这大雷锋真好，咱看看，妈就这几个我这手都装不下了，哎呀妈，这个呢，我愿意捡大雷锋，但是小的也好逮。小的比大的好逮。妈，你看我捡那几个，你看你捡那几个，还是我那好逮，你这脚底下去。啊，哟，这底下这雷锋啊，那就瞅瞅这刀多少，妈，这一个手根底下这么老细啊！俺家这小雷锋啊，这属于有理了，哪别看它小，哎呀妈，又甜又绵，夸我，就这雷锋你就捡吧，捡不完得捡呢。啊，这小雷锋么子么子，细甜细甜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雷锋。看这小雷锋多好呢！哎呦我这嘎子老细乎呀！妈呀，这雷锋我这嘎夹嘎叼啊！这还没遇到大风天呢，遇到大风天我你都捡不及。这壳子还没叼出来，用脚扁的，一凑一凑。哦，干这活最好是戴个手套，我手臂厚我就不用了。哇，咱瞅瞅这雷锋啊！哎呦我，咱现在眼望底下全是雷锋树，看这个雷锋树比我岁数都大。这个好啊，看这小墩儿。哎呀，咱再瞅瞅这一小片，咱再看看呀。哎呦我的天哪，这还有，可抖起来了。这雷锋给我捡的我都直不起来腰，一个劲儿哈巴捡。妈呀！你妈，这雷锋给我掉下，怎么没扎我手？捡雷锋啊，那都得戴个安全帽。这还没遇到大风天呢，遇到大风天都给我砸完了。妈，这么快就捡这么些了？看我这，我上面还有一小墩儿呢。咱瞅瞅这老些啊！妈，哎妈，刚说完就掉下来。妈，你上我这来捡来，我这老了，这手掌小了。我老爱捡这玩意儿。这边捡那边就丢，看看这雷锋好不好？溜光溜光的。咱瞅瞅，这还糟小片儿，我呢，老细，妈，这他妈还出蘑菇了，还小黄，妈，这还有这么多呀？哎呦我这蘑菇好啊！小蘑菇这鲜艳呢。你没少干，我这就捡2棵树根底下捡这么老些啊。那好，搬个点捡半背篓子。妈，这些有没有60、70斤？我都背不动了。这雷锋可真是一点腰也没打呀，长什么样就什么样。素材是甜。你看这小雷锋好不好呀？哇，俺娃有捡大裤，
这真是李鹏大丰收啊！这李鹏好不好吧？好，100公里。好，这里有50斤。这些和这些50斤，哪是50斤？马不是。我给你煎点出来，经常掏点梨花来。糖炒有梨了呗？嗯。好了，搁水洗一洗。用这夹板丝给梨旁夹个口。夹饭就是这么样式儿。今天是咸回点还行啊。起锅烧油，悄黄的笨炸大豆油。给梨旁下锅咕噜咕噜。弄一把冰糖。锅中倒入上水，给这水没过的梨棚就行。盖锅给它糊。上气儿15分钟。烫口干了就行呗啊。糖炒梨旁好了。哎呦我真香啊！妈都开口了。哎呦我这个好！自家的小油梨炒的糖炒梨子好了。走，看这小油梨炒的呀，口都开了，都消了。这小梨棚啊，它再捆2天更好。完之后一炒完之后，这皮儿全都掉了，一拿就一个小油出来，俏黄的。妈，这梨棚细绵细甜的啊！妈，这糊嗓啊，搁我跟前香的我都拿脑袋我。看它有多绵呀！哎呀妈呀！超级绵。现在逮梨棚的季节到了，咱都逮上梨棚了吗？